叔叔阿姨们喜欢吃雷水果吗？多慢一点。好，姐姐阿姨，你先别划走了。家里喜欢吃人参果的，可千万不要再到外面买贵了。您来看看我们农民自家种的这个人参果吗？你看，它每一个都是这种个大饱满的，皮薄肉多，吃起来也是水嫩多汁的。你们带点回去尝一尝吗？谢谢姐姐阿姨。